1982年4月，在荒凉冰冷的马岛附近海域爆发了二战之后最大规模的一次海空对战。此战中，英国皇家海军出动了具备世界先进水平的现代化战舰，可其对手阿根廷海军龟缩港口，空军战机除5枚飞鱼导弹之外，就只能顶着防空炮火凌空投弹。可令人汗颜的是，号称拥有多层立体防空系统的英国海军舰队，竟然被阿军战机打得狼狈不堪，真是把大英帝国海军的荣耀都败光了。本期视频就盘点一下参加马岛海战的英军战艇有哪些防空导弹和火炮，也借此揭示曾经引领世界海军技术发展的英国皇家海军战后无法逆转的颓势。1982年马岛战争爆发时，英国皇家海军恰好处于抛弃航母的临界点。此时，所有常规航母均已退役，参战的竞技神号航母原定于1982年退役，无敌号航母准备卖给澳大利亚。幸好战争是1982年4月初爆发的，这才让这两艘航母仍在英国皇家海军舰制内奔赴前线。其携带的28架海鹞式战机成为了英国舰队仅有的空中掩护力量。既然舰载机力量如此薄弱，舰队防空的大梁就得由防空导弹系统挑了。恰好无敌号航母、布里斯托尔号大型驱逐舰和第一批南下的3艘42型驱逐舰及谢菲尔德号、考文垂号与格拉斯哥号都配备了 GW30 海标枪防空导弹系统。按英军总参谋部的设想，这些海标枪足够为舰队撑起一片天了。海标枪导弹是英国霍克公司1963年开始研制，1969年正式服役的英军第2代中远程区域防空导弹系统。完整的海标枪舰空导弹系统包括防空导弹、2部909型跟踪照射雷达系统、火控计算机和发射装置组成。其导弹含助推器，长 4.36 米，弹径 0.42 米，发射重量550千克。重量偏轻是因为其采用了防空导弹中比较少见的冲压发动机，故而省去了氧化剂的重量。发动机进气口位于导弹头部，燃料为38千克航空煤油。导弹最大飞行速度可达 3.5 倍音速，最大射程70公里，最大射高22公里。该弹采用典型的半主动制导模式，其头部进气锥周围有4根天线，用来接收制导雷达发射后由目标反射的雷达波，理论双发命中率超过 90%。然而海标枪的原定攻击目标是远距离攻击可发射的 KS-1 反舰导弹的苏军图16或图22型轰炸机，故而不仅不具备掠海攻击能力，其在飞行末段攻击轻小战术飞机的能力也不足。而且海标枪所用的双联装导弹发射架需要最快30秒才能发射2枚导弹，2部909型射控雷达一次也只能引导2枚导弹攻击一个目标，这就导致其根本没有能力对抗敌机的密集近距离攻击。尤其是42型驱逐舰为缩减尺寸以降低造价，不但让雷达天线距离过近，容易互相干扰，舰首的海标枪导弹发射架也因为安装位置偏前，在风大浪急的南大西洋航行时，很容易被海水侵蚀并引发电气短路，甚至导弹装填口处结冰，进一步降低了导弹的发射速度。据统计，整场马岛战争中，海标枪导弹系统一共只击落了阿军1架堪培拉轰炸机、1架利尔侦察机和1架直升机，而谢菲尔德号和考文垂号却被击沉，搞得自身声名狼藉。直到1991年海湾战争时，格拉斯哥号利用大幅改进后的海标枪导弹系统击落了1枚残式反舰导弹，才为其争回了荣誉。你如果说海标枪导弹的实战表现已经够让英国纳税人失望，那么2款更老旧的防空导弹就足以配得上烧火棍的骂名了。在气势汹汹前往马岛的英军舰队中，1960年代服役的2艘郡级驱逐舰赫然在列。作为战后英军第1级导弹驱逐舰，英军高层希望启用全新的防空导弹系统，为舰队撑起一张面积足够大的防空伞。故而满载排水量6200吨的郡级驱逐舰在旗尾直升机甲板之后布置了一部庞大的海参防空导弹发射架，直升机机库也因为后部的庞大制导雷达而将门开在了左侧。海参导弹即使放在今天，也是一个令人印象深刻的庞然大物。其 Mk1 型全长6米，发射重量达2080千克，
其4枚并联助推器经位于弹体前部，导致整个导弹奇丑无比。更不可思议的是，作为一款防空导弹，海神 Mk1 最大飞行速度仅 0.9 倍音速，在飞行末段甚至追不上2战时期的轰炸机，其最大射程也只有27公里，且一次发射2枚导弹只能攻击1个目标。面对质疑和嘲讽，研制该导弹的阿姆斯特朗公司推出了 Mk2 型，其最大速度增加到了2倍音速，射程增加到32公里，但其半自动雷达制导系统与 Mk1 型差不多，因此一艘郡级驱逐舰发射2枚导弹后，导弹操作人员必须耐着性子等击落一架敌机后再转向下一个目标。结果到了马岛战争时，面对超低空突防的阿军 A4 和短舰战机，海神导弹只能进行过无制导的威慑性射击，然后就抱着大零弹凯旋了。尽管郡级驱逐舰有很强实验性，但英国人却有理由宣称该舰是第一型同时装备了远程与短程防空导弹的防空驱逐舰，后者就是2座4联装海猫导弹系统。而海猫导弹的诞生竟然是当时英军高层想装备采用无线电指令制导，既能防空又能打坦克的万能导弹。最后其被拆成2个项目，由哈兰德公司开发防空型海猫导弹，于1959年正式服役于英军舰队。英军高层相中了该导弹全系统体积紧凑的优点，能够1比1替换掉舰艇上的全自动双联装40毫米博福斯高射炮，其沿用遥控博福斯炮的 CRBF 火控系统。高射炮位被改装成4联装导弹发射架，高射炮弹库被改造成海猫弹库，仍然由1名操作人员遥控发射导弹。于是海猫导弹很快就在英舰上遍地开花，不仅竞技神号航母上安装了2套，参战的6艘利安德级护卫舰与7艘亚马逊级护卫舰也在直升机机库上方安装了1座海猫导弹系统。然而让人笑掉大牙的是，海猫导弹定位是代替博福斯高射炮，可实战表现证明其比不上博福斯。由于其最初兼顾反坦克，故而长 1.48 米的海猫导弹外形短粗，最大飞行速度仅 0.9 倍音速。最不可原谅的是，其制导原理竟然是早期反坦克导弹的3段式引导法，可飞机显然比坦克灵活太多了。这就导致海猫导弹在实战应用中只能击落呆头呆脑的无人靶机，而且马岛战争时阿军低空突防的战机，其最大飞行速度与海猫导弹差不多。这样没有速度优势、制导方式又极其原始的海猫导弹，除非瞎猫撞上死耗子，否则在尾追攻击时绝无可能击落阿军战机。结果马岛战争结束后，竟没有一架被击落的阿军战机可以被确认为是海猫的战果，反而装备该导弹的热心号和羚羊号护卫舰均被阿军战机超低空投弹击沉。这下海猫导弹算是彻底声名狼藉，此战后许多舰艇重新用火炮将其替代。既然海标枪、海参、海猫个个不顶用，难道英军战舰要用天灵盖应接阿军战机投下的炸弹吗？英国人当然也没这么拉胯，否则英军战舰都得折戟沉沙。事实上，早在1960年代，英军高层对海猫导弹的局限性心知肚明，故而要航宇公司开发新一代舰载短程防空导弹系统，这就是后来大量装备的海狼导弹系统。海狼导弹长 2.8 米，重80千克，其细长的弹体至少看起来就是一枚靠谱的防空导弹。尤其难得的是，航宇公司考虑到了拦截低空飞行目标的要求，使得海狼导弹成为世界上少数能拦截掠海飞行反舰导弹的防空系统之一。但令人费解的是，第一代海狼导弹采用6联装发射系统，其尺寸与海猫差距不大，配套的910型射控雷达也足以安装在英军任何一款战舰上。但英军却并没有采用1对1替换的方式，用海狼换掉已经装备的海猫，而是在新建造的R2型大刀级护卫舰上首尾各安装一套海狼导弹系统。结果到了1982年马岛战争爆发时，英军竟然只有3艘R2型护卫舰可用，其余战舰仍只能依赖无用的海猫导弹。海狼在实战中证明了其对低空投弹的阿军飞机一击必杀的绝技，可装备数量太少，关键时刻就可能掉链子。譬如5月25日，当阿军战机采用超低空突防的方式攻击考文垂号驱逐舰时，与其同时组队的大刀号护卫舰的海狼导弹完全可以大开杀戒。偏偏关键时刻其电脑系统死机，重启之后，其舰首海狼导弹的射界又恰好被考文垂号挡住，只能眼睁睁看着后者中弹沉没。如果战前多几艘战舰用海狼替换掉海猫，或
或者在4-2型驱逐舰上安一套海狼系统，那么整场马岛战争中，阿军战机必然承受更大打击，而英军也能有更多舰艇幸存。之后，英国海军继续建造22型护卫舰，还在新设计的23型护卫舰上安装了32单元的海狼垂直导弹系统，使其成为了第一批可以垂直发射的防空导弹。不过，因为仍然只有一部火控雷达，多目标拦截能力不算强，故而在新世纪初被海兽体替代，再也没有机会在实战中建功了。在当代海军战舰中，即使最先进的宙斯盾防空舰也会安装1门或2门近防炮。AK-230 或 AK-630 是苏制舰的典型特征，而美国的密集阵6管20毫米炮或荷兰的守门员7管30毫米炮，则是当今西方战舰的标志性装备。可神奇的是，在马岛战争中，英军战舰防空导弹只能看海狼，而舰炮的防空表现同样很差。二战后，随着喷气式战机取代必须低空低速投弹的螺旋桨轰炸机，各国海军都意识到在战舰上插满老式高射炮也无用，于是英国维克斯公司研制了 Mk6 型双联装114毫米45倍镜舰炮，该炮俯仰角为-5度至80度。自动装填系统使其射速可达每分钟24发。参战的2艘郡级驱逐舰和6艘利安德级护卫舰都在舰首安装1门该炮。而1970年开始装备的 Mk8 型114毫米单管主炮，其身管长度达到55倍口径。新的液压驱动供弹系统和自动装填与引信设定功能，使其最大射速25发每分钟。该炮最大射程22公里，俯仰范围为-10度至55度。参战的4艘新式驱逐舰和7艘亚马逊级护卫舰都装备了该炮。尽管这2款舰炮综合性能不错，但因没有强化防空作战能力，且每舰仅有1门，导致射击死角过大，对抗阿军战机时更多起到干扰投弹的作用。不过 Mk8 型舰炮多次发射薄条弹干扰阿军雷达，发挥了独特的作用，但英军战后宣称其击落了7架阿军飞机，就有些自吹自擂的成分了。那么114毫米主炮力不从心，小口径高射炮总能发挥作用吧？荒唐的是，英军各型驱逐舰都只装备了20毫米厄利孔单管速射炮，其完全靠人工操作，理论射速达到每分钟800发，最大仰角50度，最大射程仅2000米。事实上更适合射击小艇或水雷。更离谱的是，每艘战舰也只在其左右舷各安装了1门。面对低空高速袭来的阿军战机，英军水兵有时得抄起突击步枪来增加近距离防空时的火力密度，简直比二战时的前辈还惨。可以说，尽管马岛战争中英国海军出动了大部分海军主力战舰，却给人一种外强中干的感觉，只是因为其对手阿根廷整体实力更弱，又没有武器自给能力，英国人这才艰难打赢了马岛战争。今天实力进一步缩水的英国海军还想满世界溜达找存在感，却不知一旦真的引发地区冲突，还有几艘战舰能连滚带爬回到英国。那么屏幕前的朋友，你们认为马岛战争中英海军防空能力差的根源是什么？请在评论区打出来。我是大胖兵，我们下期节目再见。